先生您好，问您个问题啊，你好，您收到了最贵的一个生日礼物是谁送的？是妈妈，她送给我一条生命，我到现在还用着。我第一次睁开眼睛，看见的是你。我第一次哭泣，为我擦干的是你。我第一次跌倒时，搀扶的是你。我第一次喊妈妈呀，最开心的是你。我第一次离开家，送我的是你。我第一次有成绩，最激动的是你。我第一次绝望时，呼唤的是你。我第一次懂事时，夸奖的是你。来生在这里团聚。一拍搞笑视频群社区，点击搜索，再点击公众号，搜索 EFF 八六六 ，EFF 八六六，关注后免费进群。